静儿，吃点吧。是不是我这张脸让你觉得很可怕？没有，在我眼里，你永远都是最美的。大哥也这么说，只不过都是安慰之词罢了。不是安慰，我是真心的，不然我也不会到南疆来寻你。郑兄，谢谢你来南疆寻我。可是我已经不是公主了，再帮不了你什么了。难道在你的眼里，我就是个贪图名利的人吗？不是不是，你别误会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只是想到，你说过你要出人头地，好接你娘好好的过日子。可是却因为我耽误了前程，我心里真的觉得很愧疚。静儿，你别想太多了。我既然来了，我就会和王大哥一样镇守边关，保护百姓，也保护你。谢谢你。我这段日子总是在想，总觉得老天是不是在捉弄我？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可有的时候呢，又觉得老天其实对我不薄，让大哥和我相守，又能够认识像你这样重情义的好朋友。静儿，你不是一直想做个游侠吗？等你的伤好了，你便可以五湖四海，随意遨游了。我现在哪儿都不想去了，我是想和大哥在一起，他去哪里，我就去哪里；他镇守边关，我就陪着他守边关。可是我觉得王大哥和小薇姑娘，我知道，其实我也很喜欢小薇啊，更不用说大哥了。小薇长得很漂亮，人又温柔又善良，我是不如她。不过情之所钟，我真的割舍不下大哥。那你是要跟小薇姑娘争王大哥了？没有，我没有想跟小薇争大哥。可是我诈死埋名，好不容易能够跟大哥在一起，我真的不想失去大哥。总之，走一步算一步吧。来，喝水。辛苦了。谢谢大哥。哎，别客气。这泉水真甜啊。今天我们都赶了一天的路了，你们也累了，早点休息，我来守夜。王大哥，还是我来吧。不妨事，我来守吧。那好，你要是累了就来叫我。好。
知道小薇现在怎么样了。主人，二王子为了驱除靖公主脸上的妖咒，去了巫神山。没想到，经过蝴蝶之事，他还是被美色所惑，感情用事，真是糊涂。依万奴看，靖公主钟情于王英，只当二王子是朋友而已。二王子不该如此痴迷于他。际遇竟是一样的，都是为了一个不值得的女人。主人，靖公主去了巫神山，身边就只有二王子和王英，是我们下手的好机会。如果等她回了边城，那边有重兵把守，我们再下手就不容易了。这九仙花是神花，岂是凡人所能够轻易得到的？更何况，这巫神山上巫蛊丛生，他们能否活着回来，都很难说呢。那二王子不是很危险吗？是他自己找的，一切咎由自取。他也该磨练磨练了。若是连此劫都不能闯过，那又何谈成就大事呢？这儿应该就是巫神山了。这儿的地形我们不熟悉，我们都小心一点。悬崖这么陡峭，我们怎么上得去啊？我以前在家乡的时候攀过不少悬崖，我上去找九仙花，你和王大哥就在这里等我。上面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你一个人去太危险了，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三妹，你在这儿等我们。不行，我要跟你们一起去。静儿，这悬崖陡峭，上去绝没有那么容易。你现在身体虚弱，还是在这里等我们吧。我一点都不怕危险的。大哥，要去一起去，要留一起留。静儿，不想跟大哥分开。那好吧，我们一起去吧，但是要小心点。大人，请。这香樟茶与上次的龙井不同，气味独特，滋味醇香。大人请尝一下。这茶倒是有趣，刚入口是苦涩的，回味却是甘甜。这便是苦尽甘来，守得云开。冥冥之中自有天定，又岂能有你心意？可小薇相信，人能胜天。可惜你不是人。这里杂草丛生，怎么会有九仙花呢？别着急，我们到处看看。
找到了，是怡静酒业吗？像是，不敢确定，我去看看。大哥，小心一点。哎，放心，帮我拿着。大哥，小心一点。大哥，小心一点啊！大哥，小心一点！王大哥，怎么了？王大哥有危险！我下去帮他。王大哥，坚持住啊！这先得不要管我，赶紧把酒鲜花拿上去。不行，坚持住，我是不会松手的。我要是松手的话，金儿会怨我一辈子的。大人，求求你帮我救救王大哥吧！现在能救他的只有你。我为什么要救他？救他，就等于是救我。难道大人忘了我和你之间的赌约了？冥冥之中自有命数，本尊并非菩萨。可大人是神呢，菩萨尚能舍身喂虎，大人是磐石所化，为什么不能救人性命？巧舌如簧，你越来越有说辞了。大人，小薇求求你了，救救王大哥吧！只要你愿意救他，你要小薇做什么我都答应你。起来，妖亦有自尊，而那个……可他是小薇的命啊！如果他不在了，那小薇活在这世上还有什么意义呢？你上去！你再不放手，我们两个都会掉下去的。快上去！不行！王大哥，人世间事，斗转星移，你只是贪恋他的温暖而已，也可以换一个人。可换一个人，那还叫爱吗？大人是神，没有爱过，不知道爱一个人有多苦，也不知道生离死别、阴阳相隔有多痛。小薇曾经经历过，所以我不能再眼睁睁的看着自己所爱的人命丧黄泉。所以小薇求求大人，求求你救救王大哥，只要你愿意施恩，小薇做什么都愿意。小薇认输，愿随你回寒冰地狱，任凭处置。上去！不要管我，上去啊！坚持住！王大哥，王大哥！
不会的，大哥，大哥，你说过你要与静儿共生死的，你不能丢下静儿啊，大哥！静儿！雪花落在人间的伞，静看接近无暇。谁叹故人留下遗憾，人言轻涂上红妆。落花飘散在天之涯，窗前洁白月光。再看岁月披上风霜，再回头无尽牵挂。落叶伴雨下，模糊了天堂，谁还在尽头呼喊？落叶婉转的忧伤，有丝无牵无挂，悠扬地飘到水面上，在枯黄。落叶婉转的忧伤，有丝无牵无挂，随着风轻轻划着谁。大哥，大哥，你醒醒！大哥，你醒醒！大哥，大哥，九仙花呢？九仙花在这儿呢，你看，这是你为我摘的，我没丢，大哥，我没丢啊。静儿，大哥，大哥，原谅大哥，大哥以后不能再保护你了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你醒醒啊！大哥，你醒醒！大哥，你不能丢下静儿啊！大哥，你是山神吗？我求求你，救救我大哥吧！如果你能救他的话，我愿意拿我的性命去换。无需要你的命，拿你的容貌去换就可以。你的九仙花有起死回生之效，不过你救了她，你的容颜便无药可救。大哥的性命比我的容颜要重1000倍。情之所钟，原来是这样的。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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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了。大哥，来，我扶你起来。来。九仙花呢？啊？花呢？
他来救我了。大哥，只要能够救你，静儿宁可不要容颜。傻丫头，是大哥对不起你，我不值得你这样对我的。不，值得，值得的。大哥，我求求你，以后不许再丢下静儿了。大哥。大哥，再也不要离开我。